我妈做饭了，锅包米碴子饭，烀的大茄子，还有土豆子。大菠菜都好扔了。今天天气可好了，就是冷啊。你这耽误的啥蒜都不长。抱大腿一年子。你这干啥的？哎，咬我！都好扔了，不要了，吃不了了。点儿干起来了。打起来了，我妈背背拢，咱大蒜长得快。切点饺子，一会儿饺子炒鸡蛋。太好了，揭锅了，把茄子捞出来，还有土豆子，添点凉水，天热吃水饭正好。嗯，多好，就这苞米碴子捞。开饭了，老铁们，我妈煮的苞米碴子饭。小葱蘸大酱，烩的茄子土豆，拿大酱烩的，还有花生米。